我嘞，那空 Q 不是很正常啊。对，放门口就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我嘞个都着急了，哎，不过这波确实是我自己的问题吧。 我勒个去！普伦儿子直接往下路跑了，这你也追啊？我真没蓝了。 蓝量要打空了。我跟你讲，得亏是人家打野没抽住好，打野打得好，我这边我直接被被他秒了，好吗？他 Q 过来拍到我一下 ，Q A， 然后再 Q A E， 我直接秒杀，直接把我秒杀。我是知道对面这英雄什么伤害的打野。
溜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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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上一次在树瑞玛，我解开了一些秘闻，好像是说什么豺狼脑袋时间剑，想要取圣甲虫红宝石，这个斗篷特别好看。我不喜欢警告。哦，是你的。嗯。门口进来的，你怎么不知道放的？我等会儿去拿嘛。啊？我等会儿去拿嘛。你不知道吗？嗯。放在门口。哎。你整个世界都发疯了，真好。你谢谢人给他听，没上的。这一门一听给我。哎呀，那个是他自那个边自动的。不会的，这个要手动平的。好。嗯，好。哎，吃吧吃吧吃吧，我很肥，我不需要吃特别多经济性的。哎呀，刚刚这个侠的头也是我拿的。我就是神来，我勒个去，技能空完了。来跟我拉扯，但是主动权在我手上。对，刚刚下路打架的主动权在我手上，因为我装备好，而且我是伊泽瑞尔。敢再下他一次。对，就这种装备怎么可能跟我打架呢，兄弟？把你虐昏，感觉对面 AD 已经有点昏了。我把它输错了 ，OK。我可没说一切东西都要。我来自一个探险世家，天生就有这样的血色。
闪的。我卡了他位置。卡他位置卡很久了，兄弟。那我又不可能，这兰博如果是打一波能把我打死。打了他两套强攻了，呵呵，还没打死。我都不带理 不理你的兄弟，你别妨碍我 Q 塔，好吧，真不带理你的。能不能等我回一波呢，兄弟们？只要等我回一波就好。OK。好了，出来战斗了。我交闪不杀，好吧，不，我离他那么远，我又不，我不如去推线。对啊，我刚刚离那个曙光108000米。怎么说，老司机。包老司机的呀，驾照都考出来了，那肯定是老司机。捡个钱吧。EZ 的 Q 可以暴击吗？肯定不可以呀。还如冲上 W 上去给他骂天飞。
下平 A， 打个 AQ AQ AAA， 杀昏了，杀昏了。杀昏了，杀昏了。结束，结束 ，nice，nice。